霹雳布袋戏30多年来由哥哥黄强华写剧本，弟弟黄文泽负责念台词，创造出3000多个角色，有男有女，有老人和小孩，甚至就连飞禽走兽全由黄文泽一个人单口诠释，包括路人甲路人乙都是，所以还会学一些动物的叫声。我请我的弟弟付出爱情，弟弟布袋戏就这么好玩，每个角色到了他手里，要先了解个性背景，再去揣摩该给他们什么样的声音，创作出独一无二的人物。会靠前一秒还是低八度的男生，下一秒就变成高八度的女生。黄文泽表情丰富的声音演出，让每个戏偶活了起来，被戏迷尊为八音才子，是布袋戏配音界第一号人物。那你怎么在7-8个武声当中要让人家知道他是一个第八号的武声，好让观众听声音的时候不用看角色就可以知道的话，好，这个就比较辛苦。有不一句云关相邻，速度的快慢啊，音的高低，这要融入很多因素，我才可以把它表现出来。阿公是通天教主黄海岱，阿爸是国宝级大师黄俊雄，遗传父祖辈的独特好嗓音。但其实一开始黄文泽连台语都说不好，花了整整2年把自己关在房间里苦练，才能说得流畅，达到父亲标准，成为最被看好的接班人。每天凌晨2点就是他进录音室和宝贝戏偶的独处时光，一直录到早上8点才肯休息。不仅戏迷陶醉于他的口白，哥哥黄强华更对他既崇拜又羡慕。他一个人必须要扮演非常多的角色吧，比如说生旦净末丑，阿兄啊，万弟弟互动，他又多了一些杂，哦，一些自创角色。此生只是转悠一回事，你个红旗魂竟有几次足？你不知足啊！走过政府禁播台语布袋戏的萧条时代，黄强华、黄文泽兄弟把危机变成转机。不叫青兄别人素魂心，素魂心。此修难改，也不该怀掉此景。出道32年的霹雳一哥素还真，虽然外形不断进化，但黄文泽赋予的经典声调始终让戏迷折服。强烈的视觉效果，华丽的服装兵器，打造出霹雳宇宙江山，拍下近3000集电视剧集，更把布袋戏从电视播出转向录影带租售市场，吸引近10万死忠戏迷。不过岁月不饶人，成了布袋戏要延续下去的头号劲敌。能够把角色的发挥的淋漓尽致，哦，栩栩如生，哦，这个是40-50岁的时阵。但是到50岁之后、60岁之后呢，体力越来越有限嘛。但是他们的要求也会越来越高嘛，哦，所以让布袋戏这个生命，哦，可以一直维系下来，哦，传承下来，这是比较重要的。